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食番薯看世面。有一个姓王的人家，生活毋是真富裕，有一遍去甲一个姓洪的员外要甲lấy钱，拄好洪员外在食番薯，怎招一粒要互伊？王的食番薯的习惯会掺披萨做伙食落，毋过看到洪员外食番薯是无咧食皮的。王的即时惊人甲笑讲毋捌看过世面，怎有红的甲披萨沥掉才食？即句俗语是咧甲咱讲，凡事都爱知影看世面，做任何代志拢着安尼。比在讲咱出门驶车，毋好甲人争，生死门家己都爱看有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